蛋了，这大麻都干嘛呢？怎么？那不要吃你的。嗯，这你别笑，那馒头脸能藏着我呀？这眼睛长的人，哎呦我的妈！老公，吃饭了。来了。嗯，今天你选一个。还选了？天天选，我不选。哎，我回来回来，选一个嘛，快点。那你先选。我先选，我先选就我先选，我选这个。哎，我选这个。我先选的。我选这个，我选这个，我选这个，我选这个。我选这个。哎，选这个得后吃啊，不许偷看。媳妇儿，我还是你一样，再给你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里边啥米线呢？这么香、啊？那吃了，吃了，来我打开，来，吃了吃了。嗯？你干啥？这个呀，这个是你这个月的零花钱，现在告诉你没了。哎呦我的妈！零花钱没了。当你天天吃独食，今天好好整整你。居然还学会了偷看，你我就演给你看看。老公，吃饭了。给我倒点水。不想整我，我才不上你的当呢。老公，吃点啥？我不吃，我不吃。我才不吃呢，刚看到你往上面抹芥末来。今天你吃啥我就吃啥，坚决不上你的当。他来手保守安全，我也来一根。
这么看辣椒也是安全的，吃完面我也得来一根儿。好家伙，居然背着我藏肉，让我发现了吧。老公，我吃饭了。哎呀，金小扣肉，金小扣肉都给你吃。这么好，自以为我没看见，一多半的肉都被你藏起来。机会来了！哎呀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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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真香，哎呀。老公吃饱了？吃饱了。那我也捡个笔。哎呦我的妈。